社区志工将落叶扫集中，再倒入落叶堆肥桶，接着在落叶上撒上一层咖啡渣，浇点水。半年后，这些落叶就能变成有机肥，为公园树木补充养分。我们落叶堆肥桶之后，就直接把落叶放在桶装里面，然后去浇水，然后让它去熟成腐化之后，变成那个有机肥。大概半年会收成一次。有了这个堆肥站后，社区不但可以自己生产有机肥，更能达到节能减碳、垃圾减量的目标。环保局它有开一个说明会，我们去玉胜里他们第一个施作那个落叶堆肥桶，我们去那边听了之后，就我跟关胜里那个三姐，我们两个是第二个示范单位。我们做落叶堆肥桶之后，真的整个生态环境都改善了许多，不用把一些落叶，以前都是我们公园扫地扫完，都请环保局他去做清运。除了环保局补助的落叶堆肥桶，在公园的另一处也有里山里海工作室辅导建制的都市热带森林复育计划的落叶堆肥区，而且这里除了堆肥的功能以外，同时也希望能够吸引自然生态进驻。我们自从制作这个枝叶园圃之后，我们落叶完全都没有请环保局来做清运的，不仅节省那个环保局他们清运的人力还有油钱。等一下如果要竞拍的话，可以看到他们独居蜂有进驻的话，他会把那个洞口把它填补起来，然后填补起来就表示说这里的生态环境很适合他们来这里做长时间的居住，或是在这边生态环境很好。未来是希望说，未来领角鸮可以来我们这里公园入住这样。里山里海工作室在崇善里的都市热带森林复育计划，在今年6月中旬建制完成。目前已经有益虫、独居蜂来筑巢，希望在未来不久后也能看见领角鸮入住，让生活在都市的民众有机会认识来自森林的教课。记者张硕维，台南报道。